软体这边，然后插到你的电脑的 USB 孔，然后接着把程式叫出来这个，然后这边点出来程式 ，OK 这么快刚有没有？然后接着再按这个加载，加载，然后去找这个低音炮的这个档案，然后开启之后，然后这里这个，哎，我有没有？我刚才有没有看到？你动作好快。这个，然后 USB 孔，然然后接着插到这边，好，然后接着它这边就会显示绿灯。然后再按升级就可以了。蹦，好 ，OK。它只要有蹦的声音就好的，这里到100%，然后接着这边只要出声音就可以了。那到100哦，希望等它跑。有了，哦，有声音就可以拔掉了。成功。好，那就成功。好，那就。